大家好，我係 Flora。美容儀市場正面臨住前所未有嘅挑戰。今年隨住首批獲得國家3類醫療器械認證嘅美容儀品牌參與市場競爭，大家期望嘅回暖卻未能如願。儘管 Amirall 光光同埋 Flossom 花至喺舊年登頂天貓雙11美妝榜，但今年各大平台嘅銷售數據卻顯示出美容儀嘅身影日漸稀薄。喺咁嘅背景下，儘管有3家美容儀品牌獲得認證，卻似乎並未對其市場表現產生實質性嘅助力。11月，國家藥監局公告嘅3類醫療器械名單中，Amirall 光光同瑪麗仙等企業獲得咗官方認證。然而咁樣嘅背書，似乎並未激發出消費者嘅購買熱情。總的嚟睇，美容儀市場目前面臨住困境，但呢個同時亦都係重新塑造嘅契機。品牌需積累自身嘅資產，提升產品嘅技術含量，並正確引導消費者認識家用美容儀嘅合理效果，而重建市場上嘅信任。大家好，我係 Flora。